他是那个你第一次见到就想认识的那个人？是哪一天？我是说哪天认识的？那晚，我睡这那晚。哦，暴风雪那天。对。昨晚你们在这里，你都没有怎么跟他说话。我过去说话带刀，伤了不少人，尤其是在手机上，看不见脸，误会更多。但女孩子，你不说她不会知道的，不会知道你的心思。其实我们刚认识，还不了解。比起聊天，感觉还是请他吃饭容易一些。说你最真实的话，他会有感觉。还是来碗面吧。好的。在那个年代啊，只要得过冠亚军的，都是要被尊称一声的。江阳新夺得冠军，所以呢，到了林逸阳这儿，就屈尊排在了江阳后面。这些年不容易吧？对我来说，有什么是难的？也对，
对我们顿挫来说，有什么搞不定的？是这吧？啊，走吧。Hey, bro. Hey, Lin. What's up? Nothing much. What can I get you? 苏打水。 Hey, Lin. What's up, Chris? Fine. You? 哇哦！这还挺像我们小时候打球的地方啊。这里环境确实不错，安静。调杆子。我看五位昨天发了个东西啊。什么姑娘啊？哪个国家的？什么皮肤？什么人种啊？刚认识，中国人，没有吴伟说的那么玄乎。况且，人家也不一定看得上我。这么不自信？以我的经验告诉我呀，人就是要知道自己的长处，发挥他的长处。像你，当然是色诱最有利了，小师弟。看来我今天运气不错。可以，一杆就赢了第一局。你谈恋爱经验丰富，一般跟姑娘聊天之前，是不是得下个表情包？表情包有什么用？玩人那句话，你长这张脸不许给我浪费。就不该问我。我倒是有事情要问你。说。吴畏说你申请读博了呀？对啊。考虑过复出没？问这个做什么？不然天天练球干嘛呀？习惯啊。一个习惯贯穿你的一生，它的意义有多重，不言而喻吧？你就当我在这边活得太无聊，这是唯一的消遣，不行吗？这次说不过你，下次可不一定啊。那就下次再试吧。说实话，你可能不信，我到现在都记得你第一天入社的样子。大雨天，晚上大概6、7点。那天晚上我吃了2碗拉面，穿上了所有能穿的厚衣服，骑车去了球社。一进院儿，一边是个快倒闭的洗头房，一边是个破饭馆。转了一圈才发现，大名鼎鼎的东兴城竟然藏在一个破工厂里。现在不一样了，整个院子都是我们的。恭喜你，事业有成。拿球杆啊，还打不打球了？来。